富春山居图啊，在明朝的时候呢，是收藏在我的祖先吴红玉手中的。吴红玉的父亲呢叫吴氏吴一山，啊，我们这个家族呢，在江南是个非常有名的文化世家，传到今天呢，从明朝到现在500年了，他的这个家谱有记载，而再往上追呢，就到了北宋了。这个家谱这个东西啊，是明朝的时候朱元璋提倡全国修家谱的，因此在明朝之前呢，只有皇家的公名榜能够证明一个家族的文脉的传承，啊，公名榜上有公名的，就是你是进士，你是举人，你是秀才啊，官场上他有记录，但是普通人不在里面。但明朝大批修家谱之后呢，你的家族的所有成员呢，就尽量的收入了，这就是家谱的来源。怎么找到我呢？就因为查到了明朝的家谱和宋朝的公名榜，我们江苏叫常州府宜兴，这个从明朝开始的家谱里面就有了吴氏、吴一山、吴正志等等等等等等，我们吴氏家族。这个家族呢，最后一次的家谱修订是在清朝。那么清朝晚清最后的一代呢，里面是我的爷爷吴莹，所以这个脉络就非常清晰了。那么一查到这个吴，这个我们宜兴这个地方的这个明朝的《富春山居图》，一有了这几个名字，就确证了这个《富春山居图》曾在我们家收藏的。因为吴宜山、吴氏到吴正志都是我的祖先。那时候呢，为什么我们家搞收藏，这都有道理的。因为在明朝的时候，我们家是江南最著名的园林世家。按照美国学者和德国学者研究了一套明朝的园林册页，流传到海外的，叫纸园册页。这个纸园册页画的是一套园林，就查到了这个吴氏家族这个有20几座园林，只有有了园林才谈得上收藏。比方说吴一山收藏了《富春山居图》，那么他父亲吴氏最早的跟沈周、唐伯虎、董其昌、文征明这些当时的明朝的大画家都在我家喝茶谈诗论画啊，这个文脉准确，其中就收藏了元朝黄公望画的这个《富春山居图》。一共从吴氏开始到吴一山、吴正志，我们这个《富春山居图》在我们家一共收藏了50多年啊，跟沈周有关系，跟董其昌有关系，而且专门盖了一栋楼来收藏这幅《富春山居图》，因为画得太好了，它是个长卷，画得非常棒。这个云起楼的这个名字呢，就请的董其昌题的字，当时都是我们家园林里的啊常客，也可以说是食客，因为他们比较穷，知道吧？我们家20几座园林，世世代代收藏，而且这个宜兴吴家有2任宰相，吴宗达、吴炳，还有一任这个翰林院长院翰林叫吴中行，这个人在明史上非常重要啊。所以呢，这个《富春山居图》藏在我们家是有根据的，因为我们家有收藏的场所。你们家就一茅草棚，一个小房子，你怎么收藏呢？它没法收藏，所以这个就是收藏的根据。那么后来呢，
在吴宜山的后人吴红玉这个临死之前他太喜欢了，所以这件坏事儿呢也是我们家干的，他要把这画给寻葬，他太喜欢了，他走火入魔了。然后呢在临死之前他就命令家里人丢到火炉里啊收藏。后来呢他那时候也奄奄一息了，对不对，也就顾不上了，结果他侄子就从火里边抢出来了，就瞬间的时候这张画已经燎着了，所以一下就烧成了两段，但是由于东西太好太可惜，就裱成了两个画轴，以后呢就流落到民间。但是什么时候跑到台湾去了呢？这事情呢也是巧，又跟吴家的后人有关系，在家谱上就查到了家谱从明朝到晚清这二十几代里的最后一代里边有吴莹。吴莹是谁呢？就是我的祖父。这个家谱的前面啊，宜兴县志也有记载，这些人名啊，这个吴中行、吴宜山、吴正志、吴红玉、这吴亮，这个吴宗达等等等等啊，都有的啊，就是从北宋一直下来九百年的吴氏家族，在宜兴那都是确实是最有名的家族。这样就查实了这个整个的富春山居图是曾经为我们家所有的这个清晰的脉络。那么吴莹呢就是民国时候的故宫博物院的重要创建人，我的祖父。现在很多人说他是最早的故宫博物院的院长， No， 不是，他是故宫博物院在民国建立的时候的这个项目的责任人。这个责任人就比故宫还要早，为什么呢？因为我的祖父吴莹，我的曾祖父吴林，到我的高祖父吴殿英，是当时湖广总督张之洞的部下，参与了张之洞创立湖北新军，后来发动了辛亥革命，所以辛亥革命的发动跟我们家参与创办的军队有直接关系。我祖父吴莹20岁跟着他的父亲参加辛亥革命，1911年。那么1913年呢，我的曾祖父去世之后呢，我的祖父因为是辛亥功臣就来到了北京，在23岁、24岁的时候，内务部就是聘吴莹做成为了内务部主事，这是不小的官儿。内务部主事他才23、24岁啊，那是哪年的事呢？就是1913年、14年的事，叫民国三年。他主管内务部主事呢，由于他懂英文，当时懂英文的人呢一般都在学界不在政界，政界懂英文的人很少啊，所以他主管非常警察外事警察，又兼着内务部的警政司，警政司就是现在的公安部，那时候没有公安部，最高警务单位就是个司局，他又在警政司担任重要职务，所以就主管的职责之一在北京就是紫禁城的管控，他是个行政官员，主管紫禁城的工作。这紫禁城为什么重要呢？皇帝在里边，还有很多外国使节经常护防，也归我爷爷管。于是他又被北京市政府聘任为坐办，坐办呢就是秘书长，督办是市长。这时候我爷爷在1913年、14年的时候才多大呀？他1891年出生，才23岁。结果这个
在紫禁城就经常出事情。这个溥仪老时时要复辟，这个当时总统又不断的换人，从袁世凯到黎元洪，到冯国璋，到段祺瑞，到徐世昌，就不断的走马换将。但是他主管部门的人不换呢，所以呢，溥仪总要复辟的话，我爷爷害怕呀，他太年轻了，他这要出乱子，真要出乱子。溥仪复辟成功了，第一个杀头的就是我爷爷，所以他很紧张，他经常向上面报告，最好按照当年跟清史的约定签署的协议，请溥仪搬出紫禁城，到颐和园或者恭王府那一带。结果当时领导们呢，当时的总统们都不同意，为什么？都是清史旧臣，你知道吧？都拿过清朝的俸禄。再有一条，就是清朝固然杀了很多汉人，但是在他执政之后的几百年来，满族人对中国文化的捍卫、保护与学习比汉族人做的都好。他乾隆都做汉诗的，你知道吧？对中国文化他有功劳的，不是一概抹杀的。所以呢，他也干了很多好事，所以就一直保着溥仪说，哎呀，清朝都推翻了，网开一面，让他在里边住着就住着吧。但住在里面了，他老捣乱，你知道吧？所以他老要复辟，最后才在1925年，你看他1913年开始，我祖父管这个紫禁城，到1925年，12年间，故宫博物院才正式成立。但怎么成立的呢？这个立项是我爷爷给段祺瑞那一任执政打的报告，希望按照国际惯例，最好还是把紫禁城变成博物院。变成博物院之后，一劳永逸，溥仪请出去。所以呢，我爷爷就是内务部这个主管紫禁城建立故宫项目的这个始作俑者，他是项目的立项人和建议者，亲自行文打报告的这个人。所以说吴莹是故宫博物院的创建重要创建人，是实至名归的。但是作为领导呢，那些理事会啊，这个呈报到内务部开单的人、策划的人，主要的就是吴莹，我爷爷。所以我爷爷是故宫博物院的重要的创建人之一，也是这个是真实的一个情况。后来我爷爷索性就调到故宫博物院，做了这个故宫博物院的专职的工作人员。他太年轻，不够院长级别，他那都50多岁的人，他才20多岁，30岁出头。后来，但是他有一个重要职务，叫做检任秘书。这个秘书在当时的民国是很重要的，而且他挂一个检任衔。民国有这叫做什么？几个官等级，检任级别的秘书，实际上就是一个副部级和正局级的这么样一个秘书，他不是一般的，他是故宫的检任秘书，实际上就是故宫上通的内务部的一个重要人物。他的很多方面的职能是双重的，他要向内务部负责，你们院里的很多院务直接他处理，所以他在故宫的责任非常重要，他是有实权的。这时候就到了这个抗日战争时期了，故宫文物南迁，文物南迁呢，吴莹又被委任为第首批文物南迁的亚运官，首席亚运官。
押送着大批的文物送到了南京政府上海。而这时候就说到富春山居图了，这个富春山居图就是第一批选择的送到南京的重要文物啊，就是吴用诗卷长的这一段。所以呢，很巧了，你看明朝的时候富春山居图是我们家的藏品，到了民国，为了躲避日本人对中国的侵略，保护文物的又是我们吴家人。在民国以后就是为国家保护了，但是他保护的却是明朝他们家的东西。所以这个富春山居图跟我们家就有着这样的不解之缘。所以你就清楚了富春山居图啊是怎么到了南京政府。以后49年国民党战败，就带着这批东西运到了台北故宫。